告别演唱会，71岁钟镇涛连环破盖。摇滚温拿乐队近期在广州举办告别演唱会，最终场温拿五虎还一起重现经典的万能十字步。十字步，十字步，大家来跳十字步，快快跳十字步，大家身体好，嘿！不料因为场地太滑，71岁的阿 B 钟镇涛二度重摔。所幸并无大碍，钟镇涛也在微博保平安，我 OK， 我们都 OK， 温拿永远 OK， 谢谢大家关心。Thank you.